博物馆呢，作为文化传承和教育的重要场所，平时包括展览策划、社会教育、数字化创新，还有合作交流等。我们的责任呢，就在于挖掘古籍的时代价值，然后我们也要讲好民族团结的故事，增加观众的互动体验，加强博物馆之间的合作交流。这个博物馆很有意义，对一般的人来传播一下藏族文化，然后它的文化的发展，我觉得会唤起一些人的兴趣，然后更专注于这些方面的去读书啊，去了解呀。